代社会变化得太快，所以有时候反而我们会这个和我们的这个进化得来的这个道德感相冲突，然后呢，所以说会造成一些现代社会的一些道德困境。所以说有时候一些什么心理实验啊什么的，就说左也是对的，右也是对的，就是这种，是因为进化和现代社会发展太快，造成一些矛盾。你说的这个很有道理，但是我想做一个补充。我个人的观点是，不光是人的进化和现代社会的发展，在过去的1万年左右，人类的状态就已经是和人类几百万年的状态不相一致，所以说这个矛盾已经有将近1万年。我觉得性本善，就是说你一开始慢慢成长的时候，接受东西越来越多了，然后你欲望越来越多，当你正常的手段满足不了你的欲望时，它就会是恶的事情。所以说，是一个慢慢愈合难解的过程。这个呢，我想稍微补充一个角度。其实大家到现在为止讲的，经常是以从个人的欲望、个人的所求的角度来看这个上恶，但是有一种恶是群体之恶，比如说纳粹杀人，他们真的是为了个人如何，是一种群体性，所以说恶还包含了群体的成分。那么这一点呢，也是尤其是这种群体之恶，有很多是来自后天，但是呢，我们还进一步讨论。对，我想就是刚生下来是恶还是善，这个讨论实际上是哲学家的范畴。对我们来说，实际上我们要讨论的是人在经过社会环境、文化熏陶啊各方面以后，成人以后，实际上是有一些共同点。它的共同点是什么？一个人喜欢是比人家优越一些，就是大家就是他要喜欢被赞扬，就是他觉得自己比人家优越，这是一个比较。然后呢，自己也比较以自我中心，这个是已经共同点。你刚才讲的纳粹，他就是说喜欢，我们德意志民族优秀，就他有这样的一个人，那有时候就表现非常的恶，有时候表现善良。他是表现善良的同时，他实际上也在表现自己优越，他帮助人家，他觉得自己有一种感觉。所以我觉得人性的共同就是他喜欢是被赞扬，被觉得比人家优越，那这个时候他可以有各种表现，善良表现，恶的表现，这是我的观察。你说的这个呢，我认为在操作上有很强的道理，但是呢，有这样一个小的细节，不知道是不是考虑过，就是人有的时候这种善行，还真的不是说出于自己有一种理性思考的一种动机，一种回馈的目的，完全是一种内心一闪念就会产生一种善的倾向，有的时候是会存在的。那么这些呢，都是今天要讨论的话题。好，现在我们不必急于的展开。我觉得人是说善和恶，这个不能一概而论，就是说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观点。有的人之说可能善的更多一些，有的人之说善的少一些，或者甚至于恶的多一些，或者恶的少一些，这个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特点，当然总体来说，我的感觉可能整个人类平均来说，可能偏向于不善不恶，但是略微更偏向善一些。我觉得你这个讲的也是很有道理，尤其是关于人和人之间的区别，这一点很重要。今天我会讲到有那么一种人，我相信在座的并没有包含，有那么一种人还真的是天生不存在什么善的成分，有的人天生是具有一种先天的心理的缺陷，我会讲到，大家也不要小心，对吗？其实从小的时候不是说性本善教育那里，但是我觉得人就是还是需要，如果人在没有经历过那样的一个状况下，我觉得可能还是会稍微表现出自私的一方面多一点。所以说，我觉得就是可能需要一些那种所谓的一些法律或者说一些东西来约束人的这种。我觉得也有道理。你的意思是说呢，人的倾向还是向恶的倾向更多一些，需要外来的约束。这不光是一种外来的约束的问题，还包括一种社会环境是不是促使这个社会的成员能够向哪个方向去。
去发展。我觉得中国现在恰恰是在一个很不利的状态，中国自然环境促使社会道德感下降。我还要跟你们讲。我还不知道什么问题。好，那你先。那么，请坐，还有座位。我想，我们就正式开始吧。刚才这个讨论其实是很有价值，因为呢，道德这个问题，哪怕我们没有专门去学习过这方面的书或者课程，至少是活这么大把年纪了，心中会有一些感觉的。这哪怕是小孩都是有的，实际上就连婴儿都有一种初步的萌芽中的道德感。这一点是最近一些年心理学研究的一个重大突破。那么，我现在并不是急于把结论展示给大家，让我们循序渐进，一步一步来看这两本书的主要的内容。仍然，我需要强调的是呢，我并不是这个课题的行家，因为我多年来主要的研究的兴趣之所在，大家知道是宪法和宪政这方面，我个人确实是比较的能够自夸，可以如数家珍。但是心理学是在过去的应该说3年左右的时间才成为我的涉猎的目标。为什么呢？当我研究人的政治行为到了一定的深度之后，我就发现我对人本身的认识确实有欠缺的，因为政治是人的交互作用。但是如果你连人本身有一些基本的东西了解的还不够多的话，只凭着自己一些直觉的感受，是不是说在对政治的分析上也会有一些偏差呢？我倒不是说一定是出于这样一种简单的这样一个政治研究的目的，但是至少从这个角度来思考，我就对心理学产生了一种更加强烈的兴趣，所以说读了很多书。但毕竟因为涉猎的时间有限，深度有限，那么今天呢，我主要展示的会是2本书里的观点，我自己个人的观点会略微揉进一些，我会尽量的来说清楚哪些是我个人的观点，大家一起来讨论，包括书中的观点，这些都是学术研究的结果，仍然是可以来，有可能是有疏漏，大家如果感到有一些不理解，或者说认为有问题的地方，可以马上打断，我们来看一看是不是。首先呢，我想讨论词汇翻译。因为这2本书是英文作者写的，英文转述翻译成中文的时候，有一些词汇我认为是有问题的。现在举2个例子，还有其他一些词汇我会稍微的提一提。首先，这种意思是关于正义之心 ，the righteous mind。大家认为 righteous 是怎么翻译比较好？这翻译成正义之心，可是反过来，如果一个中国人写一本书《正义之心》，你翻译成英文会翻译成 righteous 吗？未必。是的。所以说，我查了查英文的这些字典，基本上讲的 righteous 所强调的是一种道德的成分，所以我认为翻译成道义更好一些。还有一个可能是比较的，我说实话 liberal 是什么意思 ？liberal 是自由还是慷慨？它是很自由啊。liberal 的本意呢，还真的不一定是说是它以自由为最基本的含义。在这样一个韦伯斯特的字典之中呢，自由的含义排在第5位，第2位 generosity 慷慨。实际上呢，我个人认为美国的 liberal 翻译成自由慷慨派比翻译成自由派更好。自由它的含义，至少在汉语之中的自由的通常含义，不是美国的 liberal 的含义。在欧洲也不一样，唯独在美国 liberal 具有了现在这样一个政治内涵。美国的 liberal， 我在这里从这个字典中的多个解释词条之中选择了2条，认为是能够涵盖 liberal 的主要的面向。第一条是慷慨。美国的 liberal 这个政治流派呢，特别重视保护弱者，特别重视劫富济贫，所以说是很慷慨。但这个慷慨并不是通过社会的运作，而是通过政府的运作，也就是说政府收税再进行财富的再分配，慷政府之慨。那么另一点呢是 open-minded。liberal 一般来讲他们会挑战传统，尤其是基督教传统要挑战，所以说翻译成自由慷慨派可能是更好一些。这只是我个人的一个观念，在下面还会涉及其他这些文词汇，我会专门的。英文来讲 ，right 它可能是跟那个行动有关系，就是做一个正确的行动是属于
direction，可能并不是说是只是脑里中的想，而这个 liberal 呢，正像现在我们都叫自己说是 progressive， 就是以正义和那个平衡的那个。是的，美国目前的 liberal 在100年前称作 progressive， 是这样，你讲的很精辟。那么 righteous 经常有这种宗教内涵，圣经里面经常出现 righteous 这个词，比如说上帝的愤怒是 righteous wrath， 然后我觉得呢，中国人经常讲上帝是公义，我觉得这个公义的公字实在是有点不合适，用道比较好。同样的，这是一种汉语翻译不太贴切，而且神的道未必是人的道，上帝的耶和华的一些行为未必是我们的作为人能够理解。那么我们跳过这个，直接开始看一看道义之心，我想这样来讲。第一，它分3部分，第一部分是道德的起源和道德认知的类型。这本书它的一个基本的问题，它的副标题 Why good people are divided by politics and religion， 中文的副标题是为什么人们总认为你对我错？人的这样一种社会思想的冲突总是存在的，但是原因何在？为什么我们自己眼中有梁木却不自知，却看到别人眼中有刺？那么具体来讲，人的理性的程度有多大？我们知道人是一种理性的动物，除了人之外，恐怕我们不能说其他动物是存在理性的，这是人和动物的根本的区别之一。可是人在多大程度上是理性的？人的行为在多大程度上是来自理性？这一点，结论可能会让大家承认。道德是什么呢？这本书展现的是道德具有多个面向，有多元的道德基础，这一点非常重要。有的时候，在不同的思想流派之间，他们有共同的目的，没有哪一个政治派别和思想派别是希望让国家变得更差，让人类社会变得更差。他们都是说自己有崇高的目的，但是为什么他们的策略的主张、政策的主张会如此如此悬殊？他们会有严重的冲突。实际上，这跟他们的侧重点是有关的。不同的人、不同的文化都是有侧重点的。哪怕在美国这样一个社会之中，也分不同的文化次类型，有非常不同的侧重。我们很快会看到这样一种对比。道德从何而来？天生的还是后天来的？那么我们下面看看具体的解释。道德起源，先说道德从何而来，主要有3种论点：先天。先天又细分2种：神赐和进化。那么，也许在座的会对于进化论是很熟悉的。道德是不是不通过进化而来呢？达尔文在100多年以前就曾经说过，是的，道德是可以进化来的。因为如果一个群体道德感更强，他们能够更好的合作，就有一种竞争优势。但是这个观点在达尔文提出之后，有100多年并没有得到更深一步的阐发，而且还曾经学术界在相当长的时间基本上摒弃了这样一种进化的观点。学术界比较主流的曾经是有2种：后天习得，后天学习而来。道德是不是学来的？是不是我们成长过程之中模仿、观察大人怎么做，我们跟着做，这样学来的？洛克提出白板论，提出人出生的时候是一个 blank slate， 那么这个称作经验主义。这样一个白板论是政治正确的。对于西方的学术界，大家可能也知道，学术界比较盛行左派思想。那么，如果人是一张白纸，你就更有可能把人塑造得更好，是不是呢？那么，这样的一种想法会是政治正确的。还有就是社会惯例是不是属于道德呢？如果一个社会有一些比较奇怪的惯例，在其他社会来看是匪夷所思的，但是这个社会的成员却是认为这个惯例是道德的一部分，你会怎么想呢？这就是一个政治上略微不正确的一个因素，就是说有一些人他们认为社会惯例属于道德的一部分，这个社会惯例一般来讲是后天习得。那么政治上最正确的是什么？是理性主义。
强调人具有理性，所以人可以思考，不但成年人可以思考，小孩也可以思考。人在幼年时期是可以通过探索，幼儿的探索，经过递进过程，6个阶段的递进，逐渐形成成年人的道德感。这个说法是让人看来是最引人入胜的。他强调了，他突出了人和动物的区别。他强调了人是可以从出生一张白纸，通过自己的能力的学习和思考和探索，来产生一种理性的推论，通过自身的理性来认为某些道德行为是应当具有的，哪些行为是不应该做的，是不是很美妙呢？如果真的是的话，那么我想社会会更加的好一些。事实上呢，《正义之心》这本书恰恰对理性主义进行了强烈的批判。如果我没有看这本书，我同样也是不信任理性。通过我的直觉，我也是不信任理性。看了这本书之后，更加的理解。大家现在有什么问题？为什么？哦，为什么？下面会仔细讲。现在我不能在这里下面仔细讲。好，在这里，理性、道德有2种认知，直觉和理性。首先，我们对很多事情会有一种直觉的判断。我想不必多言，大家都会有这样的感觉，一看到就感觉是不对，或者一看到就感觉很好。理性，这是我们作为人的独有的能力。那么两个哪个轻哪个重，在历史上是有不同的观点。2000多年以前呢，对不起，我怎么变成了暗的？调一下。好，柏拉图说呢，激情是理性的仆人。柏拉图极度的推崇理性。理想国甚至提出呢，应该人类的社会由哲学王来统治。柏拉图的《理想国》我没有全文读过，我读过一些摘要，也看过一些评论。基本上柏拉图他是推崇的是威权，他认为应该有一些比较优秀的人物来统治这个社会。休谟，柏拉图之后2000年，英国苏格兰的哲学家休谟，他正好反过来，他说理性是激情的奴隶，他对人的理性看得很黯淡，甚至用奴隶来形容。两个针锋相对的观点。那么休谟之后不久的美国的杰斐逊，他提出一个折中观点，二者各自独立，共同统治，在人的心灵之中，理性和激情是共同统治。那么大家认为3个观点哪一个更有道理？举手。我先柏拉图这个大家就算了，太古老了。有2个新观点来讲。赞成休谟的举手。寥寥无几。理性是激情的奴隶。好，有那么几个。好，那么赞成杰斐逊的举手。稍多一些，还有没有举手的？大概我没有想清楚，没有拿定主意。那么杰斐逊的这个呢，看上去是更加符合中国的中庸之道，但是根据当代心理学的最新研究，休谟基本上是正确的。理性是激情的什么呢？说做仆人合适一些，说奴隶说的稍微过分了，休谟稍微的言之过重，但是它基本上是正确的。我们也可以想象，人的祖先作为动物的进化的时间是用几十亿年来计算，但作为人进化的时间只有几百万年，甚至说作为有文明的人只有几千年。那么理性的进化是短暂的事情。所以说，在这个角度来讲呢，确实要想让理性能够去熬过激情，是真是很困难。我们有相当详实的心理学的论证和实验调查来证明休谟激情的正确。休谟的一句名言：情感是我们道德生活的驱动力，而推理就是 reason， 带有偏见且软弱无力，其主要作用是服务于他人。这本书有没有分别智慧或聪明？这个有没有什么分别？这个智慧和聪明，对，是同样还是不同？智慧聪明当然是不同的。智慧 wisdom
一个人可以是文盲，可以是不怎么懂得一些具体的技巧，但是他确实对于人生有很强的智慧。智慧通常来讲呢，有一种社会性在内涵在里面，不但是对人性的把握，对人生的把握。但是聪明呢，有的时候正好反过来，一个人是个书呆子和很聪明，但是呢，这本书里性来讲是同样的还是不同的？你说这个理性，理性分别出来什么是智慧，什么是聪明？在这里呢，可以用。在这里理性所强调的，主要还是这样一种推理。应该说呢，这个理性强调的是聪明的这个方向，强调的是人的推理的能力 （reason）。理性是 rationality， 推理是 reason，然后还有理智是 intellect， 这些都是差不多的，都是强调聪明这个什么。但是呢，人在行为里恰恰是被激情所主导。我们不要高估了自己。可以问一下，这个他说的这个理的经验，你觉得哪方面体现的？我并没有看休谟的原著，但是在这本书中会有一些例子，我会讲的。其实呢，我有时候是偷懒，因为我的时间有限。那么在这样一个领域，并不是我最主要的一个领域。我本来就是课余研究嘛，所以说我一般来讲是会选择一些比较晚近的著作。其中会包含对早期著作的一些概括。但在政治方面，我是读了很多早期的著作。我可以把这个发给大家。好的。那么，《道义之心》这本书的作者海特，他就提出道德心理学第一原则：直觉在先，推理在后。我们的直觉真是一闪念，一瞬间就可以有一个判断。那么这一瞬间的直觉判断，有可能会主导其后很长时间我们的行为。而且推理的作用是什么？推理并不是为了优化我们的直觉判断，推理是一个辩证。道德之漏，凭直觉快速做出道德判断，但是却说不出一个所以然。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过这方面的一些例子？实际上这些例子经常是听起来感觉是很恶心的例子，有一些干脆我就不讲了，我觉得讲起来太恶心了。然后有一个，先讲一个稍微不那么恶心的，就是说呢，一个人收拾屋子，作为美国公民啊，咱们设想一个美国公民对美国有很强的自豪感，听到一个故事是某人收拾屋子，看到一面比较旧的美国国旗。既然旧了，他也不想再挂起来了，就拿这面国旗当成了抹布来擦地板、擦厕所。大家感觉是不是？哎呀，真不好啊！是不是有这样一个直觉觉得不好？有没有说是这个没问题？好，谁赞成？直觉上赞成，对，直觉赞成。但是这是少数，实际上呢，我觉得如果真的是你收拾屋子出来是国旗的话，我想你会选择另外一块破布，你会有不止一块破布，你会选择另外一块破布。如果有的话会，没有的话实在不行，实在不行了。如果你真的，比如说一个人受伤需要包扎，然后你只有一块国旗，当然需要塞块国旗。但是呢，正常情况下呢，人都不会这样来做的。这样一个例子来讲，人的直觉感觉这个不好。可是呢，这个国旗是什么东西呢？已经是一块破布，已经是没有用处了。然后你给它再发挥一个用处，让它在这个世界上再闪一次光，有什么不好的呢？我们就是感觉不对头。还有一个例子，就是说呢，更加的比较的有争议性、矛盾性，就是说有一对姐弟，他们两个呢到海滨度假，有一个海滨的开比很好。有一天晚上，这对姐弟忽然想，哎，我们两个能不能来个这个？这个呢？他们两个人的直觉其实都是说不应该的，但是他们寻求刺激，寻求刺激怎么办呢？为了保证安全，口服避孕药再加避孕套。做过一次之后呢，感觉很高兴，但是就是感觉再想起来以后不要再做，就约定以后永远不要再做这个事情做了。然后呢，他们以后就是约定的永远不要再做，也永远不跟人说，但是暗藏在心底，同时还很高兴，同时呢还让两个人感情更加贴近。大家认为这个该不该做？认为该做的举手。啊，有没有认为该做的？这里面这个书里面还有更加恶心的这种例子。
我举这个例子呢，还稍微能够说出口的。不过呢，这一点真的是很有意思。就是说，我现在来问大家，你们来讲一讲为什么不应该这样做？他们这样做的有没有伤害任何人？有没有带来什么恶果？好，我觉得他们自己的心理上，如果他们自己没心理，那他自己事情。但是我相信他们对自己好。当然呢，这个预设前提是他们两个人没有阴影。预设前提是他们两个人从此以后还更加高兴，还更加的贴近一步，而且以后再也不重返。即便如此，大家感觉仍然太别扭了，是不是？实际上呢，人对近亲繁殖的这样一种排斥是天生的。曾经有过这样的很有说服力的调查，通过台湾的童养媳的现象来做调查。一个童养媳如果是在大约3岁之前带进家里，那么以后长大之后如果圆房的话，夫妻关系也不会和睦。但是如果3岁之后再带进家里的话，还是能够正常的维持夫妻关系。基本上讲，在3岁之前共同相处，就是两个人之中其中一个在3岁之前和另一个共同相处，以后天生的，这是人进化带来的一种本能，会排斥这种两性关系。在以色列集体农庄，大家应该听说过，以色列是有这种社会主义的集体农庄的。以色列集体农庄呢，小孩是一起养大的，最后发现呢，所谓青梅竹马现象基本上不存在。在集体农庄之中的几十个小孩一起亲密无间的养大，长大之后，他们之中出现伴侣几乎没有，就是因为他们太接近了，小时候太接近了，导致人的这个天性产生了作用。所以说，这个我们每一个人呢，在这方面都还是有这样一种直觉，这个直觉是正确的，这确实是我们的天性。那我觉得这个道德是说是社会要去教育大家灌输。不是的，像刚才我说的，对于这种近亲繁殖的排斥，哪怕这两个人他们用了双重避孕措施，我们仍然是有排斥的，因为我们的天